请观赏台视午间剧场《双喜》。手牵手，有你的温柔。手牵手，有你的关怀。手牵手，有你的笑容。手牵手，充满你的爱。在一个世界上，有快乐甲悲伤，因为你对阮的体谅，阮的心内充满芬芳。在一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英雄。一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春风。在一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理想。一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力量。永远的太阳。手牵手。有你的温柔，手牵手，有你的关怀。不光问你，我是犯着什么罪？秀玲代志是要咱交代。这是我甲秀玲代志，唔免你操烦。偌你都等啊几个月啊？你偌少爷，咱拢无咱找出去。秀玲诶，你也知呢，人是吼对你好，而且要带你去台北行行咧，你唔通安尼吼，无代无志讲踩心地。行，行，来去吼，甲偌少爷啊，当面什么直接的吼，行。我不爱去啦。无爱去。无啊，是毋是你有做啥唔对代志，放你受气？哎，啊，讲你两句，你甲使心地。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！嘿，有啊，你啊问我关条条要创啥？阿爸，我人无爽快，我想要困。无爽快，我食一下饭再困。我袂晓啦。是。
阿爸甲你教你，查囡仔人，个性吼，唔通遐尔骄，爱较柔，安尼查甫人才斗会调。哦，也无吼，不管是要使性地哦，较好的查甫人安尼做会走。人个吼，金土也是一个少爷，你若有想要对人食清哦，我希望你吼，事事行较顺人者。讲，两个人冤家，你是讲若冤家，大少爷是一个查甫的，嘛较有度量的，安尼甲伊计较。敢讲两个人就安尼煞？小玲啊，你问爸母，阿爸甲你讲者。你从啥哩走大伊啦？我讲人不咧使性地啊！哎呦，迄台电手机哦，是人大少爷呢，伊买来的呢，安尼甲我失败，对人要来交代的。阿爸，盐亏就是盐亏啦，永远都袂变成红红啦。你莫安尼跟伊自作多情，甲歹来歹伊当作是好意。你想记土，是你的驸马爷啊，都是你啦！小玲，我来小玲，小玲啊！我问你，你听药啊，是不是死乱食囝？你也唔知继续，还搞这种代志？我自己看你啊！不是你怨的，伊哪有度啊？你用手甲我看嘴的啊！哦，这唔食囝早就设计好势啊！是想讲，何伊带你去台北这套条记者说明的，啊，少年人互相慢慢培养感情。想袂到伊竟然招呼大家做一件尔失德的代志，你这唔正经，你变成无。你真巴当阿妹，阿妹，我一声啊！我来讲我，你唔通读书哦，你甲读书，我只要水上课啊！唔使你笑你。喂，医生来啊！打你啊！放开，你走，放开，还给我啊！阿妹，你慢点，你听我解释，就你这代志，我一定会和你一个交代。
你讲。阿伯，那是你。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力量。阿伯，叫你莫甲对你无听呀！阿伯，我是惊惊啥？你惊我自杀，还是惊我喺台湾秀玲啊？哦，你惊你遐紧就拼去偌家？我知啊，你一定是心肝咧怨愤，讲我前啊讲话糟蹋你，讲我无将阮查某囝秀玲嫁予你。哦，你调工要去偌家，看我咧用拉开，对不对？你甲我出去！你甲我出去！啊，叫你出去你是无听呀！啊，出去啦！想贪唔惊？去贪着人安尼有钱人的荣华富贵，这安尼害着家己的查囝，也未结婚就大腹肚。我留伫这世间，我是要替人死啊！阿爸，是啊，拢是阿爸害的。阿爸对不起你。阿爸，是我唔好。可是我若无甲阿喜结去，就无甲金土去台北，今日就袂发生这款代志。阿爸，请你原谅我，请你来原谅我。太咱是要安怎才好啦？秀玲的老有，你若有忍心，你就无比阮无代志啦。阿爸，袂用的就是袂用的，你绝对袂用甲我娶秀玲啦！阿母，你较早毋是足介意秀玲做你新妇，啊，即阵你哪无爱我娶伊？较早是较早啦，我问你咧，即摆秀玲若是甲人有囡仔，你敢要搁伫伊？阿喜呀，你人老是无毋对啦，也毋过吼，你嘛毋通讲到即落型诶。师姐，起来啊！师姐，你也想清楚呢，结婚毋是办国家会啊，而且秀玲爱的人根本就毋是你，伊是走投无路才来找你的呢。毋是啦，伊代志我上清楚，每一个人拢会犯错，我会使原谅伊。阿母，你答应我好无？你是安怎先讲到袂春车啦？阿母啊，秀玲即摆足可怜的，我无帮助伊，谁会使帮助伊呢？免讲啦，我甘愿哦，你去甲我带一个盔骹半袖、清清白白的新妇入门啦，我嘛无爱互你去带迄种哦歹名声、袂晓见识的查某来啦。阿母，安怎？爱我答应了？会用的，等甲天落红雨啦，马人发觉的时阵哦，才来讲啦。阿母。喜妹呀，你现在怀的可是我们江家的骨肉，哎呀，你不要做这种粗重的活，我来，你不要动我胎气了，你等会儿。你哪来？我妈说给你补补身子。阿喜，你进来啊！将来你养了小孩子才会好养。谢谢，你妈妈想的还真是周到，回去啊，帮我谢谢她啊。你坐。这样，我回去了。可以。你今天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哎，阿喜，那
那个赖金图跑掉了，那秀玲她现在怎么办？嘿，谁叫她爱慕虚荣啊，贪小便宜，现在还活该倒霉了吧？妈，现在说这些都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金土不见了，秀玲以后怎么办呢？我也不知道。我今天有跟我妈商量，替秀玲解决事情。怎么解决呢？你是知道的。如果她要嫁给我的话，我不会计较她的过去的，我也愿意娶她。可是我妈妈不答应，还骂了我一顿。不要说是你妈妈骂你，我都要说你。那秀玲的意思是，她是怕我娶了她以后，一辈子在我面前抬不起头来。她从小跟我一块长大，我一向是很疼惜她的。我不知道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如果我能为她做些什么的话，我一定拼命保住她的幸福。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力量。阿爸，食饭啊？我饭菜拢甲你传好啊，你等小出来食，你有听到无？是全无梦，大山填海是无彩工，上界可怜啊，王宝钏。秀玲啊，来了，宝贝啊！哎，秀玲啊，你要嫁这盘吼，做某吼，你内行，这个袂歹呢。啥个我一定要嫁回。三摆有袂讲。嘿，查某囡仔人哦，腰椎加细腻啦。啊，迄个若娶别人哦，你要哭都无目屎哦。哎，啊，你两个什么时阵要请阮大家食喜酒啊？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我要先来转啊。我上一节哈。好。这样老板。是啊。阿爸。并无代无志，敢做什么歌戏啊？啊，唱到人遮哟，爱唱，甲恁爸来去唱。哎呀，要做点物件款好未？阿伯啦。阿袂去较大声。啊对。我等做完哦，再来这里。呀。阿伯，真轻松哦。念着爱你好，我江湖走跳遐久啊，我顺风山的查囝，你这种的是小奶奶的命呢？啊，阿喜阿喜哦，好，可怜的啦，甲往白多一搭，你等下这书馆哦，等下凉的时啊，卖惨。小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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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怕你这查囝，你莫甲阿喜啊，你也甲伊斗阵哦。同款到无，共款散食一世人啊！这
对不对？安尼要闹。阿爸爱民主，这件代志传出去，伊一定歹做人。而且我无想要变成阿爸的负担。阿爸，你家己爱好好照顾你家己。阿母那边，我会去甲伊会师的。